要录音一下。现在回原厂，1月6号回原厂，然后留厂1天，修理完，开出保养厂，一小段路大概5分钟。音越修越大声。一样是在2000转的时候，然后打回去呢，那个厂长叫我开到5000公里试试看看啊。他说，那个这是2008新车，就是有这样子，还有其他台5公里就有了，所以我是不知道他是卖的瑕疵品还是怎么样。这卖的还已经知道有这个问题，还拿出来卖吗？我是不懂。所以我决定现在直接再把车子再开回去给他们。啊，我刚刚问那个技师林技师长，我说那这留厂1天是修什么？他就说引擎角，反正这台车引擎角他们已经有拆过了。那我是觉得这个内装87%啊，这一定有拆。你看这玻璃上面的手油渍，这都是里面的，这都是里面的，然后这上面都是有一些。这边，所以这个内饰这一定有被撬开来。好，那撬开来是没有关系。那我想要的还是这个异音解决嘛？这重点是还是没解决啊。那刚刚在场内呢，啊，先踩空档，的确2000转是没有，但避震器上路之后，避震器震一震，真的不到5分钟我就打电话回去了。就这个声音。好，越学越大声，好，就这样，先开回去。